大家好，我是静静。这个星期呢，我又去百货公司买了一些护肤品，然后呢，现在我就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我都买了些什么。首先呢，我有去倩碧买了倩碧的润肤霜，还有买一个遮瑕膏。这个润肤霜呢和倩碧黄油呢是同一个系列的，然后呢它是双质地的。然后也没有出太久，然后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会觉得皮肤很干，然后觉得可以先试一下这个，因为有的时候觉得倩碧的小黄油呢不是很给力，有的时候天气觉得干了一点。这是这个润肤霜，然后我还买了一个遮瑕膏，这遮瑕膏也很大管。好呢，贝就有买倩碧，就是买东西送礼物的活动，刚好我买这两样东西呢，就够他送一个小礼包，然后就买了两样东西，然后就送了这么多东西，然后送的里面有面霜、有眼霜、有洗面奶，然后有这个唇彩，就很划算。然后我还有去 The Face Shop 买这个磨砂洁面膏，这个是珍珠的，然后这个就是每个星期用一次，然后现在他们也有活动，就是买一个磨砂洁面膏。然后还会送这种芦荟胶，然后我经常就是买东西就是我本来需要的东西，然后呢我还要看它什么时候再有额外的东西，然后才去买。以上呢就是这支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如果你喜欢呢请你点赞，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呢请你订阅，谢谢，拜拜。